8月6日，这名男歌手陈奕迅在油塘基贤小学出席第二期赛马会乐动网球计划启动礼。预备，1、2、3！Thank you， 多谢咁多位嘉宾。第二期赛马会乐动网球计划正式展开。作为活动大使的陈奕迅不但对音乐有非凡造诣，其实台下的他也是一个十足的网球爱好者，更与著名网球运动员李娜还是很要好的朋友。伊森自曝小时候的脾气很差，但幸的妈妈很有耐心，经常鼓动自己去做运动，于是从7岁就开始接触网球，自此网球就成了唯一一项陪伴成长的运动。在此过程中也渐渐发觉做运动是抒发情绪的好办法，因此自己的坏脾气也彻底随之消失了。我媽咪成日教我嘅，即係因為我由細到大就係脾氣唔好啊嘛，咁佢好有耐性，佢就係話其實你應該做多啲運動，咁你做多啲運動咧，你就基本上做完運動就會就冇力啊，冇力去發脾氣，即係佢仲同我咁講，咁而且確我好投入咗，因為我太中意有型啊，都係叫你咩？咁話成日打成日做運動，成日跳嚟跳去啊，咩都做。咁我真係你個人咩脾氣都冇曬。Eason 在活動中還為小網球愛好者傳授發球、擊球技巧，一招一式都顯得非常專業，不愧是有着幾十年打網球經歷的老手。問到眾多運動中為何單獨鍾情打網球， Eason 當即高高舉起手，十分風趣回應道：我可唔可以簡單啲講一樣個重點？好啊，其實好簡單，你唔使研究咁多，因為打網球嘅朋友是型的，就是這麼簡單。這個位應該要給熱烈的掌聲，是不是？即是很有型，有型就可以了，其實最重要這件事。另外我們的左身邊也都有香港賽馬會方面的黃珊參與，大家一起試打一下。非凡娛樂實時報導。